家好，我是 Lisa， 今天我们要来聊聊拿绿卡出境超过6个月的问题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我想先跟大家报告一下 Lisa 频道的会员制度已经开始咯，欢迎大家加入来给我支持一下，谢谢。娃娃 TV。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呢，很多人都跑回去台湾了，也有很多人呢因为美国疫情严重而不敢回来。如果你是美国公民的话呢，那你爱在国外待多久就待多久都没有差，没有人会管你，你随时想要回美国呢都可以，不会遇到任何问题。但如果你只是绿卡的话呢，那就要注意咯。因为如果绿卡持有者离境美国超过半年以上，这代表绿卡持有者呢没有想要继续在美国永久居住的意图。这个定义呢并没有因为这个疫情而有所改变，所以绿卡持有者拿绿卡再次入境美国的时候呢，还是很有可能会被海关刁难，被请进小房间讯问的哦。这个轻微一点的话呢，可能就是给你一个警告，但严重的话呢，他们很可能会让你在 I-407 表格上签名，也就是让你自动放弃你的绿卡。但想要保住绿卡的各位，千万要记住，一定不要填写及签名啊！因为你一旦签了，就会被视为自愿放弃绿卡，而失去身份，被原机遣返母国，所以绝对不能签。再说不签的话，这也不犯法，海关也不能强逼你签，虽然他们还是会给你压力啦。不过如果你坚持不签的话呢，虽然海关还是会没收你的绿卡，但他们还是会让你入境美国的。重点是你的绿卡身份还暂时没有被取消，你还有上法庭跟法官申诉争取的机会。所以说啊，千万不要轻易签这份 I-407 表格，因为如果你签了呢，那就代表你自愿放弃你的权利，所以会被原机遣返。大部分的绿卡持有者如果要离开美国超过6个月的话呢，都会去申请一个 Re-Enter Permit， 也就是所谓的回美证。但拿回美证也不代表你可以一辈子高枕无忧，一直无限期的在国外居住。因为回美证的有效期限呢是2年，而回美证呢是为了方便那些偶尔有特殊情况需要暂时离开美国1年以上的人而设立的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些人并不是常常有这种需求，而他们也有想要永久居住在美国的意图，但因为一些比较特殊的原因，像是被公司外派啊，或者是在国外的亲人生病需要照顾，又或者是说突然想要环游世界之类的，我不知道啦，反正就是有特殊的原因需要暂时离开美国比较久一点的时间，因此提出申请，告诉美国我仍然有想要继续在美国居住的打算，只是暂时要离开一下，不要拿着我的绿卡。这样呢，美国就会继续保有你拥有绿卡的权利。但如果有人惯性一直拿回美证，以方便自己可以一直在国外的话，一旦被发现，海关还是很可能会刁难你，甚至是没收你的绿卡哦。所以最好的办法呢，就是拿到绿卡后呢，在美国居住5年，并且这5年内呢，有一半的时间呢，人是在美国境内的，这样就可以申请入籍美国，一劳永逸啦。不过要注意的是呢，这5年内如果你出境有超过半年以上的话呢，这5年可能会被重新计算哦。所以有打算要入籍的小娃娃们呢，要自己注意一下哦。我是 Lisa， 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或者是有帮助的话呢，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加分享。还没订阅的朋友们呢，也不要忘记帮我按下订阅，然后记得打开小铃铛哦。另外 Lisa 也有 Facebook 跟 Instagram， 有兴趣的朋友们呢，也去帮我 follow 按下赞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